根据南投县警局交通队资料显示，违反机慢车两段左转标线标志行驶规定，已跃居南投县交通事故发生率的第一名。光是今年一月到十月开出的罚单就高达6000件，其中49件死亡车祸中有25件是机车骑士未依规定到待转区等候左转才会发生意外而丧命，占死亡车祸总件数的51%，比例之高令人咂舌，不容大众轻忽。为了防范交通事故发生，交通队组长李安景特别率队在南投市复兴路、中兴路等市区要道进行宣导，日后也会深入各社区活动中心等等场所宣导，期望建立民众正确的交通观念，减少意外事故的发生。我是南投县警察局交通队哈，伫咱南投市迄个中兴路甲复兴路口哈来。那大家吼示范有关两段式的机车慢车的两段式左转吼，南投县的管民爱注意吼。两段式左转的话，伫迄个路牌边啊有踩一支牌啊吼，机慢车两段式的左转吼。啊，伫迄个十字路口的对面的所在有机车的待转区吼，哦，你就是直行到这个机车待转区吼，看到对向的时候，那是青灯的时吼，再个直行。只有这两段式的左转吼，这是正确的示范。啊，较唔对的就是吼，你直接伫直行的所在，无甲对面的机车待转区啊停起来，直接就倒弯，这是唔对的吼。那这唔对的是哦，爱罚新台币600块的罚款吼。所以咱南投县的乡亲哦，啊，大家注意吼，一定要照规定来两段式的左转吼，安尼大家比较安全吼，更加平安吼。南投县警局交通队指出，南投县总共有120个路口设置有机慢车两段左转标志，集中在南投、草屯、埔里以及竹山等四大乡镇市，希望民众能够遵循机慢车两段左转标线标志行驶，必要心存侥幸，轻者开单受罚，重者将会危及生命安全。